如果你麦克风总是很小声呢，你可以进来这边控制台设定硬体的音效声音，这边找到录制，然后你可以尝试讲话看看，看看哪个东西它是有跑出这个绿点绿色的一个条，就代表那个东西在录声音的。然后进去然后这边等级就可以调这边音量，直接调100%，按确定，确定，这样就好了。